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讲话不正经，手工很正经的脑洞作战部。这期教大家做一张哪吒水中变化卡，不对，是哪吒变化卡，哈哈哈哈！只要放入 water 中，就会变色，十分神奇。首先用卡纸画一张哪吒轮廓图。再画一把火尖枪，画好之后先上色 red， 再上色 black。皮肤部分上色 yellow， 再画一个背景网格，颜色用 blue。找一个透明塑封袋，并放进去封好。然后在塑封袋外侧轮廓鸟边。再写上丑丑的文字，因为太丑自己都看不清。写好之后变色卡就做好了，用一个大碗倒入满满的 water， 找好角度放入水中，你会神奇的发现颜色没有了，是不是很神奇？再来一遍，喜欢的小伙伴多多点赞评论加转发，谢谢大家，拜了个拜。